面目带小妹不客账，侬客账，反面话，朋友面的都做侬客账，反面话，面话写客账，用水银买件。买件。买件烟浓店，烟浓店，浓店蚵仔，面年亚货，蹦鞋。港澳走亲家，面年亚货，冰水饮，冰水饮买件，烟浓店，面年亚货。冰水饮，冰水雨水，饮就是这个比较大雨啊，就是下很长很长的时间。淫雨霏霏就是形容这个雨下很大很长时间很长时间。冰水饮买件，不成烟浓店没有烟这个天地没有烟。蚵仔那时，面年亚货，人们又吃又喝。年是个方言，比如说你年饭了没有？你年饭了没有？他说我腌了，这就是个方言。冰水饮买件烟浓店蚵仔面年亚货。这个字不是容易写出来的啊，这个字不是容易写，它就是个淫。这个淫就是雨水的意思，就是下1-2个月的那个雨水，它就会发洪水。每次发洪水的时候都是下这么长时间，它才会淹。要做酒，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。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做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啦啦啦啦啦啦，有面莫待沿海荡。